半夜，美国边境巡逻机在上空盘旋，一帮惊慌失措的偷渡者仓皇逃窜。他一头扎进了玉米地，在那儿一动不动，直到天亮。第二天，他一狠心决定走出玉米地，看看外面的动静。那时候，他以为自己还在墨西哥。这是我半年前从朋友那儿听到的故事，我不敢相信，居然有中国人会这么不要命，跟中美洲难民一起徒步跨越美国和墨西哥的边境。我心中带着几丝神秘和好奇，终于在纽约法拉盛见到了故事的主人公方雅。他跟我想象的不太一样，说话轻言细语，嘴角总是挂着一丝微笑，跟我在电视上看到的非法移民完全不一样。一天上午，我们在一家面包店坐下来，聊起了他的这段往事。2004年，38岁的方雅离开7岁大的女儿，拿着一本假护照，200美金，只身抵达了墨西哥城。墨西哥以后呢，就开始，这里都在凌晨嘛，凌晨2、3点钟的时候，他会过一条河，那河呢也有2、3米的，2米、3米这样子。那么他们帮着我们去过完以后就开始就进到美国边境。对，从美国进的。当时我们进的是德州，德州关卡很严，所以刚进那边的时候呢，就遇到警察，所以看他飞机在飞，这边呢就看到这个就躲到玉米地里，到玉米地里以后呢，没多久警察就整个是地面上就出现警察了，这完全就是电影里面的场景，四处跑，都分散了嘛。你看警察一旦出现，就整个导游就没了，那我们就全部都散掉，有的被抓，有的呢就，我就属于侥幸的没被抓的那种。他的运气相当好哎。等了几个小时，可是再出来的时候已经没有任何动静了，天亮了嘛。天亮时候听不到警察的声音，也听不到什么都听不到，那你不可能就在那里待着，所以我决定还是出来。那时候就也是孤注一掷，被抓不抓无所谓了，因为我也不知道往哪走。你得动啊！因为导游没了，我都不知道往哪个方向走，所以就记得当时呢是前面是灯火通红的这么一个城市。那应该往那个方向走，不可能往回走，对吧？那只能往前走，所以说就往那个方向走，就看到有这么一个人影，那就直接就扑上去了，就跟他接电话的。他呢接我电话，但是我当时我不知道我在什么地方。等我打给这中间人的时候呢，电话是不通的。那我也没有办法，我不知道我在什么地方，我也找不到任何一个联系人。然后我就说，能不能帮我找个出租车？我以为我还在墨西哥，所以我说。但是你不知道过了河就是美国，导游没有说吗？没有。所以当时就那时候还有抱孩子的墨西哥人也有，我们都一起走的，有很多人，其他国家的人也有抱孩子什么的。我说麻烦你给我找个出租车，他开车载我。到了一个地方，他说前面那个就是出租车，然后我就拿出来10块钱给他，他不要，这是不用，那是不拉。哇，他真的是个好人哎，所以他其实也知道你怎么回事儿，但他就是帮你。什么样的人啊？一个美国的白人，老头？对，大概50岁左右吧。然后他就没有要钱，就给我找个出租车。那么这个司机呢，看到有人转到我就根本都没有瞅，直接我钻车里了。然后他看到有人，他们在等活，他一看有个人进来了，直接就进来，他就进来问我嗨，说你要去哪里？我就跟他很自然就说上墨西哥城。是司机傻了。然后他就说 what？ 我一瞅他，他也瞅我，我们俩都互相瞅，我脑袋反应过来了。我就问他这是什么地方，他说这是 Texas。我说 What？ 我说你说的是美国的德州吗？他说 Yeah。我说我已经到美国了吗？他给我带到一个工厂，然后呢他找了一个女工，
给我带了一套衣服，然后让我在露天地方去洗澡、冲澡，因为我的头发上、我的衣服上全部都是泥巴，所以我没法进城。所以他领我到工厂去。司机也帮你，你有请他帮忙吗？还是？我都不知道我的状态，又没有镜子，我没有看到自己的脸上是泥巴，我都不知道，因为我不会，那时候没有心思去在意那些，所以我是不知道的，我的状态我是不清楚的。对，他是看到我的状态，他是清楚的。知道。也就是德州很多人他们知道，就是有经常这样的人来，是这样的方式。所以换完衣服以后，他才领我进城。结果进城，我发现他在等的是邮局。我在想，我在邮局怎么打电话？我打长途电话回国内是打邮局电话，我说这根本不太可能。然后我就在等的时候，他突然说：“嗨，有个 Chinese。”我一瞅，中国人，我直接下车了。我坐下来，我说：“你是不是中国人？”他是。你是刚到？我说是。大家都像有暗号一样。这位好心的中国同胞告诉方雅：“你就在这儿安定下来，别走了。”但是方雅想了想，还是决定跟中介联系。在离开中国时，中介扣押了他30万人民币的存折，但是密码要在方雅抵达纽约后才会告诉中介。方雅觉得一方面彼此有约定，另一方面他想要去纽约。于是方雅拨通了中介的电话。1个多小时后，一个墨西哥人开车载走了他。后来方雅还看到了2位一起在玉米地逃窜的中国姑娘，据说他们在玉米地待了1天1宿，稍作整顿。第2天，3个中国女人，5个中美洲男性，还有2个导游组成了新的团队。他们需要绕过德州边境的几处防止非法移民入境的关卡，才能重获自由。接下来，他们需要徒步穿越沙漠。为了避开它，我们会走沙漠。所以说，一个人领的将近10斤的水桶，那是你要喝的。所以在这个半沙漠地里走了24个小时将近。整个的过程我们过了8个关，结束了，连爬带转带怎么样的，所以过了将近8个铁丝网吧。爬吗？爬过铁丝网或钻过铁丝网，但仙人掌刺很长。这么长，擦到腿都不知道，就没有感觉的。然后等到你这个24小时过完以后，你的脚趾盖都没了，你也不知道。记得我2个脚趾盖，这不知道。反正就是怎么讲，那个过程很难，就跟你在野外作战一样。所以那种状态就像军人一样，一会儿需要匍匐前进，一会儿需要爬上去，需要钻是不是好多人？他们说好多人在半路上就不行，整个人就会跑过去，或者整个滑到这个滑进灌木丛里面，是滑进去的。就停下来，我说 stop， 停下来，他说我要跟你谈。我说再这么久要去的话，因为那俩体力不如，有一个不如体力不行。我说如果这一周不去的话，大家都会死。因为那是有限的时间，都会死。我说重新谈。导游听取了方雅的建议，让同行的男性帮女性背水桶，重新分配之后，速度快了不少。整个队伍都绕过了关卡，顺利抵达目的地。但是这个是一个真的是冒生命危险的。是知道那条路上死了很多人，也知道那条路上发生很多的事情，包括强奸也好，包括什么事都发生过。那里我们知道。知道之后就说怎么采取什么手段去保护自己。30万人民币偷渡来美国不是一个小数目。方雅说，有同行的女性为了赚快钱，从事了色情行业，但方雅不愿意。出国前，方雅在银行工作，大学学习的是金融。方雅父母都是高级知识分子，会好几国语言。方雅决定偷渡来美国，父母是坚决反对的。但很多人心中有个疑问。为什么一定要来美国？这个问题我也问了方雅，但他没有给我一个明确的答案。言语之中，我大概能够猜到几分，可能是与他不幸的婚姻有关，也可能是更大的家庭变故。通过正常渠道来美国的方法，他也尝试过，但是签证被拒。方雅说，刚到美国的时候，他每天都哭，
第一次见到女儿是在来美国6年之后。方雅来美国已经15年了，她说自己很幸运，终于能够按照她想要的生活方式生活。因为有了过去的这段经历，作为一个已经死过一次的人，每一天她都非常珍惜。